不会说怎么没有穿衣服？我们今天走哪里？屏东森林公园。走过过。Go go go！ 出发了。我们先上去了。来，天都可以了。它超多的啦，超级多的啦。哟。哎，不要踩了。我弟弟逼着我在我前。啊，不要跟你牵呐！你往上移动。你自己走，你自己走。他故意的呢。哎。抓到了。没楼梯了。